民间的这个音乐没有文字，就是口传心授，他们就是靠这样祖祖辈辈传下来，而且又没有人指挥，又是能唱出多声部，我觉得太美了，真的非常好听。我就希望把我会唱的就传承给当地的老百姓，让他们也祖祖辈辈的传唱下去。就算是晚上都听到有歌声，精神头也很盛，很开心。